今天讲一下这个物化的一个操作。首先就是有两个配件，两个配件的话，然后看这里有两个孔，这个枪的话就是四个孔，对准四孔插进去就可以了。然后你拧住这个下面的这个旋钮，还有一个就是这个锤子，锤子的话就是两个孔的，两个孔对进去，旋转好，旋转好之后插上电源。这样我们就开机了。像现在这样的话，枪都是可以打的，就是你不插那个头，这样都是可以打的。然后我们在操作的当中，我们在操作过程当中的话，可能这个旋钮是这样的，但是我们就是在你取药之前，一定要把它旋出来，一定要旋出来，旋到大概是可以看到一格，这个里面的这个内旋钮就可以了，旋出来一格就可以，然后我们就安装安波头。这个安波头像现在的话，现在是已经是取满了30的药，30毫升的药，然后我们安装进去就可以了，固定住这个黑色的，我们旋这个安波头就可以。不会重要，这样就可以。然后我们现在可以打一发，像第一发的话，我们是不需要调的，我们直接打。直接打的话，你看它就到25了，它的定量就是零，打了0.05，它现在是显示25。然后我们打第二发的情况下，就是需要旋了。第二发的情况下，就看到这个枪中间有一条这个线，然后安波头上面有这个四个角，然后我们现在以这个点，就是对准这条线的这个角旋转3.5圈。我现在这样旋，这样的话就是一圈。我再这样旋就是两圈，三圈。现在就是3圈半了，然后我们再打第二发。打第二发的话，然后现在它就是到了二十这里，它的每个定量都是准的。然后我们再打下一发的时候，又是拧，就是这个安波头上面的这个角对准这条线就可以了，再拧3.5圈，一圈，两圈，三圈，3.5，我们再打一发，然后现在就是到了15，就是我们打的话就是拧3.5圈就可以了。然后的话，这个枪的后面的话是代表一个压力的调节，一般我们压力的话就是使用10到15之间就可以了。你如果说想压力小一点的话就往回旋，想压力大一点的话就往外旋就可以了。这个后坐力是控制那个这把枪的一个压力。然后还有一个就是这个雾化锤，雾化锤的话是针对于一些皮肤就是比较敏感的人，它有冷热作用。你像这样的话，它这里有一个双层开关和一个单层开关，像这样的话它的光就是闪的，像这样的话它的光就是固定的，它是一边冷一边热。像这个冷的部位的话，就是比如说打完之后客户皮肤比较敏感的话，可以用这个镇定修复一下，然后这边热的话，你可以导入一些产品之类的东西都可以的，操作也是比较简单，然后这样就是关掉就可以了。